大家好，我是明爱专上学院人文及语言学院的教授蓝美容。我今天很开心啦，就有机会跟你分享我们学院提供的幼儿教育课程。其实我们有两个课程的，一个是幼儿教育高级文凭课程，而另外一个就是幼儿教育的学士课程，或者我先讲一下是幼儿教育高级文凭课程所需要的或者有关的资料啦。当然啦，这个课程呢就是我们人文及语言学院是提供的啦。上课的形式呢就是全日制的，是两年的课程来的。入学的资格很简单的啫。主要呢就是你们如果是得到那个 DSE 是个合格成绩啦，即是222啦，咁当然呢是要包括中文和英文啦是合格啦，咁你就都可以申请我们课程的。而我们这个资历架构的级别呢就是4的。咁我们的课程特色呢，最主要这个是幼儿教育的课程啦，所以呢是最主要希望能够学生呢完成了课程之后呢是能够具备一些教育和照顾零到八岁细蚊仔的专业的知识啦、态度啦和技能啦。我们也希望他呢是能够重视小朋友的全人发展啦。在我们的课程里面呢，我们也都希望呢学生呢是能够掌握到基本的沟通技巧啦，当然不单只是跟小朋友的沟通啦，也都是能够懂得呢是跟家长啊和他们合作的伙伴的沟通的能力啦。我们也都很重视呢是价值观的培养的，不同的科目里面呢都会是关注着我们学生的是价值观的培养的。我们也都会是希望我们学生将来是一个是懂得怎样传授爱的一个老师啦，他们也都会是以爱是去服务他们的小朋友和他们的家长啦。这个呢也都是在我们的课程里面呢是在不同的科目里面呢是会是出现这些这样的元素的。我们也都很重视呢是我们的学生能够懂得跟他们協作的伙伴合作，是希望呢是培养到他们呢是能够帮助小朋友是适应是他们的环境啦，比方说可以帮助小朋友是适应新生的入学啦，譬如从屋企转到是幼稚园啦，又或者是幼稚园是升小学啦。我们的课程最重要呢就是提供很多实习的机会，是给我们的学生是进行实习的。整个课程里面呢刚才讲过呢是有两年的时数，当然啦里面那个实习呢就占了很大部分了，可以这样说是占了我们是480个小时的实习的。这个实习的部分呢可以说呢是我们专上学院是比较强的一面的，因为我们希望我们的学生呢是不单单是懂得理论，也都是真真正正可以一毕业就入到班房做一个老师的。这个部分呢也都是业界呢是很希望我们是专上学院能够培训到一些这么好的老师给个业界是用啦。在我们的课程里面除了实习之外呢，我们也都是会给很多机会他们是去参观啦，或者是做一些住校的学习啦。他们会有机会去不同的幼儿园啦、幼稚园啦，或者是一些特殊教育的机构啦，甚至乎是跟即是幼儿相关的机构，我们都会安排是给他们去的。比方说可能有一些是家长的资源中心啦，我们都会安排呢是给我们的学生去参观的。我们的学生呢是完成了我们课程之后呢，他们就可以获得呢是有四个不同的资格的。第一个呢就是教育局的合格幼稚园教师的资格啦。第二个呢就是社会福利处的幼儿工作员的资历啦。
第三個呢，就是亦都是社署認可的，就是幼兒中心的主管的資歷啦。第四個呢，亦都是社會福利署認可的特殊幼兒教育工作者的資歷啦。其實你會看到呢，即讀完我們的課程呢，是除了有這四個資歷之外呢，前景都很好的、哦、因為自從是有了即是免費幼稚園教育之後，當然就業的機會多了，而我們那些學生出來呢，他們的薪金也都有一定的保障的。除了、就業方面呢，他們是有保障之外呢，我們也都會看到我們的學生呢，很希望他們在自我的成長上面都有一些出路的。所以在我們專上學院呢，也都會有我們的幼兒教育學位課程啦，是可以讓他們將來完成了他們那個是high dip 之後呢，也都可以繼續升學的。當然啦，除了升學之外呢，在香港升學之外呢，他們都可以是去外國升學的，因為呢是外國都也是認可了我們專業學院的、成績啦。還有他們也都可以呢，是除了在幼兒園、幼稚園、又或者是托兒所工作之外呢，他們呢都可以呢是去一些相關的幼兒教育機構裡面工作的。你剛才聽完我這樣說，你就很清楚了，其實、我們這個課程呢的前景都挺好啦。但是呢、或者有些同學呢都很擔心、如果我入學的時候我自己的家境不是那麼好的時候，是有沒有一些即渠道、是可以申請獎學金呢？其實如果呢那些同學呢，他們那個、畢業的成績DSE 的成績呢是高過或者等於12點呢，其實他們已經有一個呢是獎學金是給他入學的了，那個獎學金大概都有20,000元的了，都可以呢是幫助到你們的學費咯。當然啦，如果你是家境是、貧困或者是有需要資助呢，我們、學院也都有不同的獎學金可以是申請的。如果你有興趣了解我們這個高級文憑的課程的話呢，你可以呢是上我們的網頁看看啦。明愛專上學院的網頁裡面呢是很清楚地樣是有不同的課程資料的，你可以進去慢慢地看、我希望呢有機會能夠見到你們啦。